祸福无门，为人自招，善恶之报，如影随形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接着看感应篇第31节，只有一句，受宠若惊。这一句跟前面两句连起来，它是讲无痴啊，所以这三句就是佛家讲的三善根。这一句话的意思很深，很不容易体会。荣宠，现在的人讲的荣誉，别人加给我们的荣誉，我们自己要想一想，这个荣誉该不该得。如果不应该得而得到的，决定不是好事情。老子所说的祸兮祸所依，这个话讲的非常有道理。即使应该得的，也要尽量的谦虚，否则的话也会惹来祸害。什么祸害呢？诸位如果冷静观察，你不难见到，嫉妒障碍太多。你是做的好事，你是好人呢，这个社会各地方给你表扬，很多人看到心里不舒服，尤其是这个时代。古时候人心厚道，换一句话说，嫉妒的人少一点，不是没有。现代的人已经完全没有缘分接受到圣贤的教育，他从小所见所闻所学习到的都是争名逐利，看到别人的荣宠他能放得过？所以在现在这个世界呢，做好事很难很难，做好事受人回报受人侮辱他还可以存在，受好做好事常常受人赞扬，恐怕他就不能长久了。你们想想看，现在是不是这个社会？所以这一句话我们今天看到的感触尤其是深啊，我们要懂道理，理明白之后就晓得我们应该怎样做啊！无论做什么好事，越是大的好事，自视越要低，
越低越好。做好事呢，越不让人知道越好。感应篇给我们讲的，即阴德，阴德就是做好事，不必让人知道。让人知道的，已经不是好事了。可是今天资讯很发达，做了一点点好事，然后就有些新闻记者他们都打听到了，来给你报道，来给你表扬，让别人看到生嫉妒、障碍，来找麻烦。这些事情，我们有没有想过？坏事决定不能做，好事应当要做。做好事，最重要的一桩事情，绝不求果报。如果有希求福报的因，不但福得不到，得到的是灾祸。古时候有，现在更多。那么这样说起来，好事应不应该做？还要不要去做？给诸位说，好事应该做，一定要做。为谁做呢？为社会做，为众生做，希求社会安定，世界和平，决定不是为自己做。昨天我听了寂居士的录像带，他讲的那个是最近真实的事情。一个人在夜晚拉了个车，拉了五个人，这五个不是人，五个是鬼，拉到一个人家门口，他们进去了，去投胎，投猪胎那个人家了，生了五个小猪。这个说明了六道轮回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这些事情很多很多。上一次香港雷居士在此地，他也给我们讲六道轮回是真的，他亲身经历的，给我们做了一个报道，我们也把它用录像录起来了。诸位常常看看这些，听听这个，这不是假的，不是迷信的。所以问题眼光啊，要看远一点，我们来生到哪里去，会不会变成猪啊？会不会变成毒蛇猛兽啊？死了以后到哪里去，都在一念之间呢。佛给我们讲，最后一念决定你到哪里去。佛菩萨祖师大德劝我们念佛，好事情，念佛能不能往生，决定在最后一念，最后一念还是念佛，这决定往生。如果最后一念变了，一个不高兴
佛号忘掉了，一念嗔恚心就三恶道去了啊。一念贪爱心呢，也许你三善道去了啊。你贪爱人天富贵呀，决定在最后一念呢。因此我们学佛的人知道啊，信的力量、愿力要强啊。无论是顺境逆境呢，永远不变，我们才能达到自己祈求的目标。所以断恶修善，积德累功啊，我们常讲以这些功德回向净土啊，回向菩提，回向众生，不为自己。不为自己，我们自己所这一生所受的吉凶祸福就无所谓了，心地坦然，不放在心上啊。可是一定要断恶修善，一定要积德累功，遵照佛菩萨的教诲去做，一定是正确的。心量一定要脱开啊！诸位要晓得，所有一切的罪业从哪里来的？心量太小，容不得人，容不得别人的意见，那就错了啊！一定要学佛菩萨。佛菩萨自己没有意见，所以能够容纳一切众生的意见。佛菩萨没有意见，佛菩萨容纳一切众生意见，我们怎么会知道呢？我们看到佛菩萨说种种经，就是容纳别人意见。佛所说的经法，就是听别人意见的反应的。他的反应是真实智慧，究竟智慧，圆满智慧，能令众生听了之后就开悟啊，就正果啊。虽然开悟了，正果了，改变了众生对人生宇宙的想法看法，并没有改变他的生活。并没有改变他的习尚，他所崇尚的生活方式、风俗习惯没有破坏呀。那改变众生的是什么呢？帮助众生破迷开悟了。这是佛法，这个是佛法的教学，所以佛法能令一切众生欢喜信受，原因在此地啊。话再说回来，总要我们现前能得受用。
说得太高太玄，我们得不到受用，这个话叫废话。佛不说的，最低的教学，最切实的受用，佛告诉我们，要把自己的意思放下。这佛在经上讲得很清楚，证得阿罗汉果之后，才能相信自己的意思。我们想想为什么？阿罗汉是正觉，没有证得阿罗汉之前，你虽有聪明，虽有智慧，在佛法里面讲是视知变聪。这个诸位知道啊，视知变聪，八难之一啊。那是什么难呢？所知障啊。为什么阿罗汉的智慧算是真智慧，能够相信自己？阿罗汉已经做到无我了，所以能相信自己。我们今天起心动念有我，既然有我，当然你那个念头一动，不知不觉的，不管你有意无意，决定是符不符合我的利益。有意无意，这个东西在作祟呀。什么是我？法相唯识经典里面讲的第七摩那识，执着阿赖耶识的一分，以为是我。相宗解释的更清楚，四大烦恼常相随。什么是我呢？痴是我，愚痴啊。见是我，见是什么？成见，我的想法，我的看法。外国哲学家说，我思故我在，你们想想，就不是我见吗？他说的没错了，我们相宗讲到的，我是什么？我是我见，就跟他讲的是一个意思。他只讲一个，佛讲四个。我痴，我见，我慢，我爱。慢是嗔恚呀，爱是贪爱呀。什么东西是我？贪嗔痴是我啊。嗔见是我啊。你有这些东西，你的思想见解就不会正确。阿罗汉没有了，阿罗汉这个四大烦恼断掉了。诸位要知道，我见的虚脱环就断了。我见是属于见惑，我痴，我慢，我爱是属于思惑。这经上讲的这么清楚，所以佛法讲邪正的标准，正觉，正觉的标准必须这四个烦恼断掉了。诸佛如来化身大士，心包太虚，量周杀戒，量大佛大了。
我们要懂这个道理。荣辱，荣荣誉啊，不好当啊。世间人看到好事情呢，大家都要争的。有智慧的人，聪明人，总是想尽方法回避。就我们一定要晓得，注解里面引用了一段故事，周成王封百顷于鲁，周公有几句话开导他，这个几句话他揭露在此地，值得我们学习。他说：“子无以鲁国教人。”那个时候，鲁国的文化鼎盛，周公嘛，周公是大圣人呢，孔老夫子一生最敬仰、最佩服的。孔子是鲁国人，鲁国文化水平在那当时非常高，你千万不要以为你是鲁国人而骄傲，这总教诫他了。周公这说是无闻之，德行广大而守之以公者荣。我们想想这个道理，真正有德有行的人，什么是德？我们可以说总结佛法的修学，我们写了20个字，我相信大家都记得很熟了：真诚、清净、平等、正觉、慈悲是德。心里头常常有这10个字，这是德。什么是行呢？看破放下、自在随缘念佛是行。真正有德有行，那个人表现在外面是恭敬啊，对待一切众生都恭敬啊。这个人是真正的荣耀啊！我们想想他这句话，孔老夫子做到了。学生赞叹夫子的德行，温良恭俭让。夫子对人恭敬呐，不管什么人呐。绝不敢轻慢一个人，成就他的德行。千年万世，后人都把荣耀归于夫子啊！第二就是投地徒弟不遇，而守之以俭者安。古时候对国家、对人民有功，叫封赏啊，叫封土地。今天我们把这一句看作财富，你有很大的财富，很多的财富，
你能守之以俭，戒俭，你才能得到平安。如果你有财富，你的生活奢侈，祸害就来了。在中国上最有名的石崇，大富大贵，生活享受奢侈糜烂，到最后身败名裂。啊，他被杀了，财产被没收了，戒俭呢？财富从哪里来的呢？过去今生财布施得来的。啊，所以中国过去供财神，财神是谁呀？范蠡，现在听说财神换了官夫子了，不知道谁给他换过来的。没有道理，官夫子讲义气啊，忠义，那这是他能，他是名实相符的。这理财没有听说关老爷的时候做过财政部长啊，啊，做过经济部长没听说过啊，啊，他理财这个能力我们没听说过。啊，范蠡，你看范蠡是帮助越王勾践，打败吴国。啊，他知道越王这个人可以共患难，不能共富贵。他忠心为国，不为自己啊！国家复兴之后啊，他知道辞职辞不了的啊，越王不会答应的，偷偷的溜了走了，改名换姓去经商做生意啊。没多久，他发大财啊！发财之后啊，把他所得的财物啊，统统拿去布施。救济贫苦，然后从小生意慢慢又做起，三聚三散，自己生活节俭呐，帮助社会。啊，所以中国后人呢，都知道他理财是成功的，是社会的好榜样，供奉他做财神爷。那个意思是，你们想发财的人要向财神爷学习啊，向范蠡学习啊。发财不是为自己享受，发财是为救济社会的贫苦，这个财值得，有意义，有价值。发财是一个人享受，一家人享受，一小撮人享受，决定错，那会带来灾难。下面说，禄位尊荣者，守之以卑也，这贵也。禄位尊荣是，你官做得大，地位高，越是高官厚爵，越是卑谦，不敢在人上面，自卑而尊人，你这是真正的贵人，你的富贵不会失去。这些教诲，真实教诲啊。人重兵强啊，守之以威，这慎。这是讲国家的这个军备武力啊，虽然非常强大啊，常常怀有畏惧之心
这是真正的胜利。要以这个强大，处处欺负别人，处处压别人，终归于毁灭。所以是骄兵必败呀。这个在历史上我们看的太多了。现实这个世间我们也看得很清楚很明白啊。下面是聪明雷智而守之以愚者已，博闻多计守之以浅者广。周公教百姓这六桩事情，金玉良言呐，这个是受宠若惊的落实。真正懂得怎样处事待人接物，怎样能保全自己的功名富贵，值得我们学习的。我们弘法利生决定不为自己，为一切众生的福祉，为整个世界和平幸福。诸位要晓得，你一个国家富强，周边国家不富强，中国人古话讲啊，一家保暖千家院呐。这是事实真相啊！大家都好，我们这个好是真的；我们一个人好，大家都不好，灾难就来了。你是众人之敌呀！遭人嫉妒，遭人嗔恨，你还会有好日子过啊？所以要帮助一切不同的族群，帮助一切不同的宗教，帮助世间一切苦难的人，大家才会有真正幸福美满的生活。这是古圣先贤教导我们的，只有不为自己才是真正的积德累功，有丝毫私心掺杂在里面，就把你的功德破坏掉了。这是我们要记住的。好，今天就讲到此地。